好，请各位合掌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，礼敬六祖慧能大师。好，请放掌。好，各位善知识，阿弥陀佛。各位，这个学佛呢，就是认识自己。你应该要不断的认识你自己，直到完全认识你透彻的那一刻，那就叫做开悟见性。所以诸位，会修行的人很单纯，我只有时时刻刻的来认识我自己，对，而不是说我不认识我自己，然后我拼命的在念佛诵经打坐，或是我拼命的在行善去做福报，这些事情当然要做。现在问题是你有时时刻刻在认识你自己吗？如果你不认识你自己，你知道你在干嘛吗？各位，我敢肯定你一定不知道你在干嘛。那诸位，我常做一个譬喻齁，我劝各位啦，虽然女孩子很喜欢照镜子，但是听我课的学生，我都建议不管你是女众还是男众，你们每天都应该照镜子。为什么叫你照镜子？你从照镜子当中，你说不定就可以悟到很多的道理，说不定你在照镜子当中你就开悟了。因为你照镜子的时候，你会很清楚。第一，你会很清楚什么？你照镜子的目的不是看镜子，对不对？再来，你照镜子的目的不是看别人，对不对？这两个概念有没有人不知道的？你照镜子只有一个目的，看谁？那诸位，那你们平常修行都是看谁？你们平常修行齁，绝大部分呢不是呢齁，看镜子就是看别人。什么叫做镜子？这本佛经就是镜子啦。有没有一天到晚在读书，哦哦，这本书写得很好，哦哦哦什么，你在哦什么对不对？拼命读书，哦，这本经实在是太好了，这本太妙了，但是自己呢实在是很不妙，自己都搞不清楚自己在干嘛。所以各位，这是镜子，不是叫你去看镜子，是看自己。好，所以各位，
所以你要会看经典，你不要拼命的看书，对，然后书中的道理都会解释，就是自己不懂自己，对，这个是你照镜子的目的吗？这是第一点。再来第二点，对，你照镜子也不是照别人呢、啊，你不可以说看了书之后就看到别人说这个妄想，这个执着，这个没有持戒，这个不慈悲，这个有挂碍，你干嘛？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越学佛哈、哦，越容易看到别人的缺点跟过失。你这样学对吗？你这样学当然不对，为什么？就代表说你的意念其实是越来越不好，你不是越来越善良呢，你是越来越难相处，好，因为跟你相处实在是很困难，因为跟你相处你都看到我的缺点，所以诸位，所以照镜子只有一个很简单的道理，我照镜子我就是要看我自己。但是各位，那你现在注意看哦，你了解你自己吗？镜子看到这个人，你了解吗？好，各位，举个例子啦，比如说宝人，好，你站起来哈，我那里开刀好了。宝人，你照镜子，你知道自己是男人还是女人？哦，对，你除了知道自己是男人之外，还知道什么？白头发，然后脸瘦瘦的，你还知道什么？啊，各位，我们很单纯的这么说，好，来，你坐一下。你照镜子，你当然知道我这个是人啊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了解你这个人吗？我说实在的，你实在是不了解，你从头至尾都不了解。为什么从头至尾你都不了解？你这个人从哪里来的？你根本不知道啊！你大不了只知道说是从爸爸妈妈来的，对不对？那爸爸从哪里来的？祖父跟祖母来的。妈妈从哪里来的？外祖父外祖母来的。对，还是问你那句话，那你从哪里来的？不知道。各位，不知道你从哪里来，不知道这个不知道的状态，在佛教里面就叫做无明。所以十二因缘一开始叫做无明，你从哪里来的？不知道，你真的不知道。然后这个人从什么？从小，从小人、中人、大人，一直到老人，一直到这个人躺平的，四脚朝躺平的。死到哪里去也不知道，那是什么状态？套一句话，什么状态？还是无明。糟糕，前面也不知道啊，后面也不知道，那至少活着这一段拜托你好不好，至少这一段你要知道吧。这一段哪一段？好，就是今生嘛，有没有？啊，在佛法里面叫做一起的生命。好，一起的生命，就是此生。所以人家孔子他至少哈、哦，自知者明，因为孔子哈、哦，前面这段他也不知道。后面这段他也不知道，所以孔子怎么讲？未知生什么？焉知死？
好好的把握什么今生吧，有没有？好好的把今生。那诸位，那是啊，那你这一辈子在干嘛？你知道吗？各位，你这辈子在干嘛？我简单这么讲，嘿，你这辈子在干嘛？你这一辈子绝大部分只有四个字，你就是盲目的追逐。你在追逐什么？不知道。你真的是不知道。你在追逐金钱吗？我是出戏来探集的哟，好像这样讲好像也不对。对，然后你是，对，你是来这个世界上受苦的吗？对，我是出生来受苦的吗？好像也不对。对，那你到底在追逐什么？表面上你会讲很多概念，你在追逐幸福，你在追逐快乐，你在追逐理想，你在追求你的抱负，但是诸位，这些东西是什么你知道吗？然后现在已经追逐到这些东西的同学请举手，让我们表扬一下可以吗？请举手一下，我颁奖啊。对不对？那诸位，简单这么讲，你在追求一个什么？我告诉你一个真实的答案，你在追求一个你永远得不到的东西。我很坦白跟你讲，你在追求一个你永远得不到的东西。你为什么会追求？因为你认为有个东西是值得我追求的，这样对不对？比如说你认为爱情值得你追求，你认为事业值得你追求，你认为有很多的概念值得你追求，但是你在追求一个你永远得不到的东西。那你要问我啊，有啊，我在追求爱情啊，所以我已经在七夕情人节那一天终于如愿什么，对，已偿啦。你的得到是什么意思？你的得到是得到永恒吗？各位，你得到的是永恒吗？不是嘛，对不对？承认吗？承认吧。对，各位，你得到的东西不是永恒。你得到那刹那会不会快乐？会还是不会？会。各位，我不会说不会，我会说会。那刹那你是会乐，住一天吼，乐。快乐之前是什么状态？快乐之前是什么状态？快乐之前，大家要想那么久，快乐之前就是什么状态？就是苦啦。快乐之前就是苦啦，对不对？啊，乐之后意是什么？是苦啊。哦，讲到不足大声。啊，这个快乐还没成，为了得到这个快乐需要付出你多久的辛苦？很久很久，对不对？但是得到这个乐趣是什么？其实短暂的，你的乐都是短暂的。等乐消失之后，这个苦依旧没完没了。诸位，请下，你会打算盘吗？你会加减乘除吗？
像这种公式小学生都会，然后你一辈子，你一辈子在追逐什么？我很坦白跟你讲，你一辈子在追逐的就是这个短暂的快乐。我有没有说错？我不管你现在追求什么了，请你哦，诸位今天来这边上课啊，我可以让你过好几辈子。你不要已经活好几辈子你才懂这个道理，你现在就要懂这个道理，对，不然你不知道人生在干嘛。所以诸位这样没完没了，你到底在干嘛？有看到真相吗？没有看到真相。那难道你没看过的佛经没有写真相吗？有。你没看过的佛经啊，我今天讲的都是你没看过的。好、啊、你没看过的佛经啊，有一篇叫做心经。心经告诉你答案是什么？无什么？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，有没有？啊，你不知道吗？哎啊啊！你一直都认为有个东西是我可以得到的，所以你一天到晚都在打什么？都在打妄想。所以，因为你有妄想，在心经里面叫做梦想，有没有？梦想就是妄想，因为你有妄想，所以你才产生了颠倒，因为你有颠倒。所以才产生了，对不对？恐怖，因为你有恐怖，所以才产生了挂碍，因为你有挂碍，所以你才不能变成观自在。那你变成什么？观不自在众生，很清楚吧？你看清楚好不好？拜托哎，各位，请你看清楚你在干嘛？你说你了解你自己。你真的了解吗？那诸位，那修行一定没有离开一个概念，什么概念？我这样跟你讲，是大概跟你讲，但是还不够细腻，你还要自己去看，对不对？很少有同学说我这样讲的时候，他说是我已经大彻大悟了，我从此就什么？就哈、啊、就无所得了，从此就过了什么海阔天空的日子啊！如果是这样，当然就是恭喜你啊！对，因为你是从外星世界过来的 啊，所以一听你就懂啊，一听你就开窍了啊！我刚才也讲过，学佛只有一个重点，不断的认识自己，不断的认识自己，一层一层一层的认识，这就叫做行什么？行深，对，一直认识，对，但是你会说怎么认识？其实人家经典都有跟各位讲了，但是问题是有时候你看一辈子，对，比如说你都在看心经啊，或者抄心经啊，但是你都把心经当成什么？对，辟邪有没有啊？不然当成家里面的什么装饰品有没有？挂在客厅里面，嘿，看起来靠气质有没有？你有气质，你不是气质，你是习气。有修行的人才有气质，没有修行的人都是习气。你看，都是气，有知道吗？气，哎，那你哪个气？我就不知道你是哪个气。对嘞，所以有习气的人一天到晚生气。有几个动作。
心经一开始就跟你讲观，各位这个要停顿，你不要观之在一起念。观，你只要你想要去认识你自己，你就一定要观察。观察谁？观察你自己。所以各位，所以你一定要观。各位，你要怎么观呢？你要正确的去观察人生，你要去正确的观察生命，你要去正确的观察生活。你有正确的观察吗？各位，我们请一下，你现在每天的生活，你从小一直到现在，你的生活每天都在观察吗？你每天都在观察的举手。应该是每天都在胡思什么？我们都是胡思乱想，我们不是在观察呢。没，哎，各位，没有呢，我们，你整天都是在胡思乱想，你不是说从小到大一直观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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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没有。那诸位，你不观察生命，你怎么知道生命是什么状态？对，你不观察生活，难怪你的生活呢，对不对？品质这么差，你没有观察人生，所以你不知道，对不对？人生的目的价值，它到底是在哪里？你都没有好好观察。就像我们读历史，各位，我们观察历史，读了历史，其实它就是观察历史。它观察历史可以知道一个国家的如何成败兴衰，对，那一样的道理啊，你观察你自己的人生，你观察别人的人生，你也可以知道一个人为什么成功，一个人为什么失败，他都是有迹可循，他的脉络是很清楚的，而不是说啊运气啦，好运啦，啊注定的啦，他福报比较好啦，他怎么样啦，各位不要讲那些，你都没有观察，只是凭你个人的想法，你就胡说八道，然后看人家到哪里拜就跟人家拜，你在拜什么啊？看哪里去哪里求发财金，你就跟人家去求。对，看哪个老师比较厉害，你就去找哪个老师；看哪个大师比较厉害，你就去给他摸头，摸到秃头好看吗？既然秃头不好看，就理光头，知道吗？比较整体。所以各位，你在干嘛？道听途说，你没有观察，所以你从小到大都是迷信，你本身就是一个迷信的人。不是说你迷信宗教才叫做迷信，只要你不明白，你去做就叫做迷信。你很迷信，你真的很迷信，你知道吗？我上个月来台北上课，不是上你们这一班哈，上别的班呢。哎，不要看啦，你们只要上这一班就好了啦。有个同学问我一个问题，他说：“师父，什么叫做迷信？什么叫做正信？”我说：“真正的信啊，就是把迷擦掉。只要有迷，有没有？你就是迷信。”把迷擦掉才是真正的信，
好、哦，各位，我讲的很严格哦，有没有？很严格哦，哈。啊，不然你到底相信什么？对，你自己不明白啊，你在信什么？啊，所以各位，所以为什么说观修行？佛教的这个字观，其实它就修行。他用各种的名词来形容修行，比如说观藏，比如说观行，有没有？其实那个统称都是修行啊。那我讲个最简单的概念，观就是观察，那各位，那你要观察你自己呀、啊。最简单的说法，你就是要观察你自己，观察我，但是各位，我是什么概念？各位，我是什么？因为你今天有学了佛法，所以你才知道我的概念是什么形成的。因为我有身体，我看到我的身体，因为我自己有自己的想法、自己的感觉、自己的情绪，然后自己的意念啊，也就是说你看到你的身体啊，这个物质状态再加上你的心理状态，所以物质跟心理的状态这个概念让你产生一个我的存在的概念，这个概念就是心经所讲的五蕴。各位，我就是五蕴。所以心经里面一开始叫你，对不对？要照见五蕴，有没有？各位，他就是叫你要去观察五蕴的意思。你要去观察你的身心，你要去观察你自己，你要不断的观察你自己。诸位，其实五蕴严格说起来，其实就是心。最严格的说法，它就是心。那各位，所以你要观察，没有说哦，没有说来学佛的人没有透过观察的，没有这一回事。所以如果你学佛，你没有观察你自己，你就应该知道你这样学正确吗？一天到晚都不观察自己，一天到晚只想说阿弥陀佛做莲花来然后载你去，你又这么胖，纵使你很瘦你也爬不上去，对，胖也载不动啊，瘦也爬不上去啊，不然莲花来自己把睭嘛被我给你看不，你能上去？所以各位，所以观察的对象就是我，我就是五蕴，离开了五蕴，没有一个我可以谈。那你看，各位，我们今天不是教你说怎么观察，今天只是告诉你说，你修行要这个样子，你才不会走错路，对。自己怎么观察，自己怎么深入，那诸位，那你就要禅修。你不要说什么师父我喜欢听课不喜欢修行，那不是笑死人，对不对？喜欢听课不喜欢修行，师父我喜欢听佛法但是我不想觉悟，我也不想改变你自己啊，你来听干嘛？你在讲这些话不是很奇怪的话，有没有？你来听，你听到什么？你听到的道理跟方法，但是你要透过实践。你没有实践，简单这么讲呢，你没有观察，对不对？你所听到的这些概念，真正对你的启发性，并不能够进入很深。
那各位你看，观察，你要注意每个字的最后面那个字，对不对？就是因为你不断的观察，所以你才会突然之间，各位以前是迷迷什么糊糊，然后以前都觉得很迷惑，现在越观察越了解，越观察越认识自己，越观察越有所体悟，越观察越来越清醒，这不叫觉醒吗？察觉，你看觉就来了，有没有？我们常讲说众生皆有佛性，佛性就是觉性啊，你有觉性怎么产生不了啊？你就没有这个样子，你怎么会产生得了？你越来越清楚了，不对哦，不对哦，什么叫不对？在我还没观察之前，在我还没观察之前，我对我，或是对别人，或是对这个世界，常常产生误解，误解，我一直误会，当我观察之后，我觉得不对哦，哪里不对？我非我，人非人，世界非世界，花非花，物非物，夜半来，天明去，不一样了，不一样，真是不一样。我以前没有观察，对吗？你就是没有观察嘛，你才认为说都是这种状态，不是，不是，你，所以这个觉就不太一样咯，你对这个世间，对这个自己，完全都改观了。再继续观察下去，恭喜你啦，你终于什么？领悟啦，各位，悟到什么？对不对？悟。这个就是我的心，我对我自己彻底真正的了解了。了解什么？五蕴当中实在是没有一个永恒不变的东西，对，五蕴的本质就是毕竟空，这就是照见无印什么皆空嘛，你照见了嘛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但是这个空它不是没有作用，它不是没有变化，它是有作用的，它是有变化的，各位，我们的生命是有作用的，我们是有变化的。各位，你是有思想，你是有感情。所以呢，对，所以你可以展现你的生命。所以这个空不是没有，这个空叫做真空。真空的意思就是不空，真空不空，对。啊，从这个空当中去察觉到不空的道理，不空就是展现出它的妙有，但是这些的有都是假象，但是它就是有作用。从这个空当中又去更深入的察觉到这个有，最后空有是不可以拆开的，它是整体的。这个有就是心经所讲的哪个字？色。我背给你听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但整体的说法，这个色就是无蕴的意思，就是无蕴的意思。所以以后背心经要重背
五蕴不异空，空不异五蕴，五蕴即是空，空即是五蕴。你看六祖坛经还没讲，心经就讲完了。啊，你说什么？金刚经心经这十六个字就是金刚经的那三段话，庄严即非庄严，是名庄严，会不会带啊？好，回去参参看吧。这样了解吗？《金刚经》这三段就是《心经》那十六个字，好好去体悟吧。有的同学讲：“师傅，无遐侪时间，甲一本册看了咧，免，这段你甲看了就好啊。”所以，我们今天看书就是这样嘿，东看西看，不要这样看啦，看懂就好啦。诸位，比如说我们下课到圆山道观殿吃饭，对不对？你难道要把厨房的饭都吃光才叫到饱吗？不用吧，有没有？你就吃一碗就饱了，知道吗？吃一碗，你只要愿意把它吃下去，就饱了。哎呀，各位，一条河流的水要喝光吗？弱水三千，只取一瓢也。你都愿意去甲卡一箍啊，甲拎落去就会积水大，安尼知无？有简单无？谁叫你把整条河的河水都喝光啊？那一样的道理，谁是叫你把大藏经都读完，你再来修行啊？你在读什么？免安尼读啦。我已经苦口婆心的一直劝你们，你的问题就在那里，那你怎么解决？就是这个样解决，不是说你一定要怎么样，不是这样，不用。你只要知道你的苦在哪里，你只要知道它的原因，对。但是你的目的就是要灭那个苦。你要提出道理跟方法，那就叫苦集灭道，很清楚啊。各位，佛吼讲的有够清楚，他相当的清楚。然后我们到处学，不要这样学，对不对？你学那么久了，你的苦有减少吗？我看也没有啊。对不对？没有就代表你这样学是学错了，而且你越学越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越学负担 越重，压力越重，越学常常道心越退失。那对，欧一三年也没进步啊，当然也没进步。哎呀，你也没对症下药啊，你哈，你偶戏找你嘛，赶快。嗯，好，那各位，啊，这样讲清楚吧。啊，所以中道啊，色空不二，真空妙有。啊，真空不空，啊，妙有不有。各位每次哦，上我们这班的课哦，有个特色啊，每次都要来一段开场白。啊？好啊，有的人吃了开胃菜之后就饱了。那各位对这样的概念有没有问题？啊，有没有说那个？
在各位还没提出问题之前，我先跟各位谈一个概念。你不要动不动就讲那句话，说你不会。各位，这个概念啊，这个概念是邪见，这个概念是习气。你动不动都说不会，各位，我告诉你，没有那个不会的。你会弹钢琴吗？你会弹钢琴吗？你会弹古筝吗？你会弹琵琶吗？好好好，你他现在的会是以信心在喊话啦，他不是真的会啦。啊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是讲的真的啦，这样了解吗？会了还是不会？不会。但是各位，但是他的不会是什么意思？他只要愿意，他会不会吗？会，会不会？各位，他只要愿意，你说，你告诉我啦。各位，你要去处哦，你来管理哦，你买要去啊，这样对不对？啊、哦，哎，蔡师兄，你会刺绣吗？对呀、啊，他只要愿意，他都会啊。那诸位，我告诉你。你对了解自己有兴趣吗？如果你说师父我没有兴趣，那我就跟你说，你赶快出去吧。如果你逛夜市有兴趣，赶快去逛吧。所以诸位，因为我谈到这里，你会讲，哎呀，师父我，你讲的很道理，很对啊，你讲的很有道理，但是我就是不会观察了，这样对不对？各位，我讲这个道理是很清楚，没有错啦，但是我自己回家，我不会观察了。你会不会这样跟我说？只要你愿意，不会去问到会啊。如果你不愿意，你一辈子都不会，就这么简单。那诸位，你说修行很困难吗？现在不是修行很困难了、啊，所有的东西都很困难了、啊。只要我不愿意去学习，我都不会了。你啊，我只要愿意去学习，我就不相信我不会。各位，有的人英文很差，叫做蔡英文。有的人中文的很差，叫做蔡中文。我看你叫做蔡台语，台语很差。啊，黑的书背啊，就巧了。所以各位，你有没有看到你自己的陷阱？你讲那个不会是什么意思？你那你讲那个不会的意思就是我不愿意啦，不然你什么不会？所以诸位，所以你不要说什么，你不要这么说。第一个概念说什么？会不会？不会。为什么不会？因为我劣根。为什么你劣根？因为我业障重。为什么你业障重？因为我过去做很多坏事。对，为什么你做那么多坏事？因为我自私。为什么你那么自私？因为我是坏人。为什么你是？各位，你干嘛？你用这个想法来摧毁你自己，你很高兴哦。奇怪，一天整世人都这样想，你是在想什么？大家是在想什么？难得已经做个人了，还想办法摧毁你这个人。所以诸位，你不要这样想好不好？你这样想下去，你在干嘛？你不要讲那么多东西好不好？大家都平等，不要找借口。对，所以众生皆有佛性，
看你愿不愿意。你不要跟我讲说你不会，对不对？如果你真的不会，你可以问我。你真的不会，你可以到图书馆找答案。师父怎么修行？图书馆有答案了？有啊，也找得到啊，你相不相信？有很多人告诉你啊，好，而且每个人方法都很多。现在问题是，他告诉你的方法适合你吗？我只要问这一点，适合你吗？但是诸位，但是我告诉这个方法这个概念，什么概念？你学佛只有一个概念，什么概念？你要以般若智慧来过你生活。我不管你是哪一宗哪一派，各位这样对不对？难道学净土的就不用这样过生活？难道学密宗的就不用这样过生活？难道学四念处的就不用这样过生活？难道没有学佛的人就不用这样过生活？难道没有宗教信仰的人不要这样过生活？你说哪一个人不需要用这种过生活？播的是智慧，你要以智慧来过生活。对，问题你又来了，师父，但是我没有智慧呢。为什么你没有智慧？因为你没有观察，所以你没有智慧，就这么简单。你没有观察，你的智慧怎么生得起来啊？你说哎呀，我知道我之所以没有智慧，就是因为我没有上大学，就是因为我没有读百科全书。不是，那个叫做知识经验，那么还不见得是叫做智慧，那只是叫做知识经验而已。智慧是什么意思？我清楚了，看到了真相，接着我以真相来过生活，我以真相来过完这一生，我以真相来为人解说，这就是智慧。我这样讲有没有不清楚？还是说师父够了够了够清楚了，不要再讲了？好，我们请翻开六祖坛经141页啊。那个换一下，隔壁的换一下哈。不同本也换得到啊。代表你六祖坛经读无熟，所以你不同本你都嫌无。小本的第几页？第几页？好，各位，从禅者自访这个公案开始看。这个公案是第九个公案，第九个公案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看经文。禅者自访，出参无主，自谓已得正受，安居常坐积20年。
各位有一个修禅定的人，这个出家人呢就叫做自访。那各位，那你要注意看呢、那各位，那自访禅师呢，他是去参访五祖弘忍。简单这么讲啦，他有没有跟五祖弘忍学？有。至于学多久，这里是没有记载。但是各位，其实学多久不是重点，对不对？各位，六祖跟五祖弘忍学多久？学多久？是八个多月吗？是八个多月吗？在那边真的是八个多月了哈。啊，实际上跟他学多久？应该是几个小时而已，有没有？就走了。但是智王禅师呢，他自己认为说什么？他说智慧就是他自己认为，知道吗？他自己认为以得正受。各位，正受就是我们所讲的三昧，正受就是正定的意思。那我换个比较通俗白话一点，就是说他去跟五祖弘忍学，他自己呢已经得到了利益，有没有？ 他自己已经得到了利益了，他得到了利益了。各位，关键就在这里，你来学佛法，你一定要受益，对还是不对？假设你学佛法不受益，有意义吗？各位，没有意义嘛，这样对不对？那我请教诸位各位一个问题，你们来读六祖坛经，各位现在不要客气哈，你不要乱举手哈。各位，你来跟我学六祖坛经这几年，你有得到利益的同学请举手。好、哦、不用乱举手知道吗？哎，不用捧场知道吗？我、哦、放下。好，来来来，先生我问你。啊，你赶紧自己报告。你读了六祖坛经，你得到什么利益？讲出来啊，什么利益？卡扎拍卡扎卡拍到顶，喜欢六祖坛经之后靠到顶，好、哦。我们下课轮流罗列你一下，看看挂历后到顶哦。所以各位，这个概念很重要哦。我有得到受益吗？那一天有一个信徒，他不是我的学生，有一个学生带他去讲堂，然后他就一直跟我讲，他说：“师父，你都不知道，我诵那个大悲咒吼，哦，多么感应。”他今天做一个小时，一个小时都在跟我讲，你知道吗？我自从受了大悲咒，你知道多么感应吗？一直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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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讲讲一个讲一个小时。对啊，我讲你那个做，我听到头壳作戆的。哎，等到他讲完之后，我就问他一句话，我说：万一吼有一次不灵验的时候怎么办？你的大悲咒有没有？你遇到什么事情，只要送大悲咒送下去哦，就有不可思议的力量。哎呀，就事情都化解了。我说那万一啊，万一有一次没有受益的时候怎么办？你知道他怎么回答吗？那是不可能的事。天哪！我就站起来去化妆室了。
我想提升他都没办法。大悲咒好不好？很好啊。你知道大悲咒的道理吗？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想提升你一下。观世音菩萨若是真为你好，他有时候也要让你吃苦，对还是不对？你们愿意让你的孩子吃苦吗？愿意还是不愿意？真的愿意？愿意哈，哎，不要太宠孩子，知道吗？所以各位，对啊，当不感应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所以我上完厕所之后又回来，他要继续念咒念半个小时，我说讲半点钟，我说不然这样，我问你一个问题的，万一我买股票输了念大悲咒，会不会涨回来？我说我随便了哈，我说我随便出十个状况了，对，是不是每个状况都会如你所愿？是还是不是？你知道他怎么跟我回答吗？以长时间的角度，他还是会长回来。我讲安尼是大悲咒的关系，还是因为你懂得投资理财的关系？因为你长期投资，当然会有点利润。如果你投机，当然就不见得喽，对不对？那这个跟大悲咒有什么关系？对啊，观世音菩萨都咧无用救人啊，伊咧插伊股票。所以诸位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说，你得到的受益是什么受益呢？你以为有你，如果你只停留在说哦，很灵感，有求必应，有没有？这叫做受益。那诸位，你这个受益太肤浅了吧？你这个对佛法的道理真是不了解。各位，我简单这么讲，真正的受益是什么？真正的受益是，你这个人的观念改变了，你这个人不再折磨自己了，然后你也不再折磨别人了。诸位，这才是最大的受益。佛法讲的自利利人，有没有？就在讲这个东西。诸位，各位你今天有问题，你今天有烦恼，你今天有痛苦，你今天有障碍，你今天有瓶颈，你今天有挂碍，你今天有不如意，你今天有心事，凭什么解决？凭你的智慧，不是凭佛菩萨。各位，如果活菩萨都能够帮我们解决，我们不用修了啦。为什么？各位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没有学佛，他也会帮助我们，对不对？诶，他也不会说有没有？诶，你拜我，我再给你保庇哦，对不对？他叫活菩萨吗？干嘛那个事情？我们一般路人甲不认识的都会帮助他的，有没有？那我说哈、哦，这个人跌倒，就问他说：诶，你什么搞诶？你敢搞，我再给你救起来。还是说逗你跌倒说，你姓什么？我姓陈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姓王。同宗的我才不，那不是笑死人？那活菩萨比一般的人更差劲。你不用学佛，他也会帮你啊。按照你的理论有没有？你不学佛，他也会帮你。所以诸位，所以什么帮你？他讲的道理。你明白他讲的道理，
你能够实践，你能够改变，这才是最大的收益嘛。啊，所以各位一样的道理，你听我的课，你得到收益。啊，你听到的，你的收益是到什么程度？他说哈，人际关系变得比较好。啊，有没有不一样的受益呢？啊，来新年你讲看嘛。你有什么收益我听听看。你股票开始说赚钱了，这样是不是要获利了结出来拿出来分分呢？随他去，任他长。放下他，转给我，知道吗？那所以各位哦，你要知道，所以你今天在学佛，你的受益是什么？你的受益哦，不要，你不要怎么样？你不要以少为主。什么叫以少为主呢？比如说，哦，我心情很不好。啊，然后就拿心经就念念观自在菩萨，念了三遍之后心情就会比较好。你一辈子都活在这种状态，各位，就是有人这样跟我说啊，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不然就是他每次心情他每次心情不好，有没有？那他就抄，有没有抄经？然后抄一抄之后心情就比较好。所以诸位。对啦，啊，你已经上了三年多了，你应该是不一样的功力了呢。所以各位，你们不要停在那种啊，对不对？然后一直停留在那个阶段。或者说，哎，我每次遇到困难，啊，以前都念南无释迦牟尼佛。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南无阿弥陀佛，现在都念南无六祖慧能，哎，有好呢？你不要停留在这种状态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跟各位讲个笑话，以前有个同学念我的名字也有用。一家人变成修道人有好啊，对不？那也不好。所以才跟各位讲说，你有看到你自己的状态吗？如果你真的有受益，你那个受益是什么受益呢？啊，你会停留在那里吗？你对了，你是不是应该在突破呢？所以这个东西是你自己知道啊。对，没有人可以说，哦，啊，你就应该要怎么样？因为你对你自己最清楚，你现在是什么状态？但是我现在不要讲收益，很多人学了之后不但没有收益，反而更苦，这样的人更多，各位，这样的人更多，更多了，更苦。对，他学的道理也不明白，
他没有学佛还好，一学佛之后，对不对？到处表面上叫做布施啊，就是到处变成善财童子，对啊，善的那些财福报好像越来越差，不是福报越来越好，哎，因为没有报那么快，知道吗？没有报那么快啦，啊，说不定要等到下辈子才能报，知道吗？哎，就是投资报酬率要慢慢来，对，因为这只股是绩优股，所以要长时间投资。各位啊，不是不报，时机未到，对呀、啊，现在自己苦哈哈的。啊，不然就更倒霉了，就遇到骗财骗色，更倒霉的就家破人亡，更倒霉的时候全家都护持你，有一天那个人终于不理我们了。所以各位哦，有两边呢，一边是学了之后呢哎，是越苦，一边呢是学的虽然有受益，但是那个受益是什么状态，是你要自己懂啊。好，所以各位啊，所以你不要停在那一种很肤浅的看法。所以这个智皇禅师他认为他在五祖弘忍，而且五祖弘忍是一代的祖师呢，一代的祖师呢，所以跟五祖弘忍学，对不对？他得到的利益，他懂了，他自认他懂了。为什么说他自认懂了？因为他离开弘忍了，有没有？他自己离开了什么黄梅，他自己出来用功，你看安居，这个安就是我们所讲的茅棚，起家后尾叫做草堂，起家金字也叫做金色。哎，这样哦，还看你那气啦，三不定啦，有没有？看你的建材如何啦。啊，今麦吼，国家散拢大铁皮屋，吼、哦，国家散，啊，其实爱大茅棚较凉，知无？用草啊盖的，怎么较凉？吼、哦，铁皮屋啊，那真正。哎、嗯，哦，不过用草啊咧盖，用草啊盖咧，你打坐的时阵，对，较只听到弄个凉凉。嘿，因为有物件对面顶端落落来。那大惊小怪你修理的他让他的啦，有什么关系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做你的禅，对不对？他掉下来玩一玩再爬上去有什么关系？你不要讲那些东西啦，不要那么乱想啦。你去坐看看你就知道啦。这边猜测，哎呀，啊，一想到就什么，心有恐怖，啊，知道吗？哎呀，对呀、啊，哎，就挂碍了，都无法度修啊啦。好啦，在你家做就好了，在你家做，知道吗？在你家做。那你各位，你看哦，真是不简单哦，自己出来，自己搭个茅棚，然后自己每天常坐，各位常坐，也就是说呢，他每天都在坐禅，而且时间久不久，很久，对，他也不可能看新闻，也不可能看报纸，也不可能，对不对？看综艺节目，他也不可能去看电影、唱卡拉 OK。对，他几乎也很少人去跟他聊天。各位，这样一坐坐几年？20年呢？
你耐得住寂寞吗？你可以耐得住寂寞吗？那个你早就要来台北风华丽山了，怎么呢？哈，我班那坐，我无出来讲，我做物质的呢，有没有？我功夫和你好，啊，没有出来这边晃光。所以各位，请问这一波功夫的，今麦在倒来吃，你知影？所以诸位啦，哎，这个真修心人啊，所以各位，我们看我们自己，当你还不是真修心人，你也知道，你都是浪费时间，浪费在这里，你都还没有想要正式修行，所以你一辈子都浪费在这个阶段。其实真的要修下去，要开悟是很快的。所以有的人20年才开悟，原则上前面18年都在混。我跟你讲真话，大家学火学这么久，都是三心二意，没那唔咧，有时候精进又想退道，都是这种状态。简单这么讲，假设你从一开始就是玩真的，那你今天不一样。现在问题是什么？你什么时候才要下定决心？老人，我还是问你了。老人，你今年贵庚？快50，你几岁才要下定决心？你老实说，没关系，老实说，反正我已经伤心太久了，没关系，你老实。我在问你啦，你别管我啊！你几岁才完真的？好了，坐一下，因为他，你看了，诸位。陈宝仁先生你知道吗？对，每个月都跟我上来的人，陈宝仁先生，他都还没想要决心要修咧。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你们不要以为说不是啦，你自己很清楚啦，你是玩真的举手来。啊，你按哈扣哈扣哈，大家听课吹冷气，那下课下课。啊，玩真的就不再回头了啦。啊，啊是啊，是啊，嗯，反正那是你的生命啦。不是我的决定，又不是叫你说对决定之后，然后就把手剁掉，然后对决定是心，又不是叫你做什么，你还是一样可以过现在的生活啊。好，我讲的是内心啦，我真的想修行。你不要以为说出家就真的想修行呢，你们真的误会呢。啊，对啊，是出了家啦，但是心还是三心二意啦，了解吗？嗯，对不对？嗯，你出家之后你就知道了。嘿，对。嘿，你出家之后你就知道了。各位，如果你决定了，你还有时间去谈别人的是非吗？
你根本从今之后不再谈别人的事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是真的想修行，真的想修行的人不会去谈别人的是非，他不肯谈别人的是非。就像在护鉴，哦。就是没有收益啦，哎，就是没有收益啦，就很容易退道啦，哎，对，对，所以你一直在等消息吗？你现在是身体残缺，急需复健，这样对不对？对啦，嘿啦，你的内心已经残缺了，你知道吗？对不对？何其自信，本自具足。妙在缘起，哪来的缺不缺？啊，对了，你现在不用跟我商量啦，各位，你们现在是我们的内心自己决不决定，自己知道吧？你会不知道吗？来。你决定变成观世音菩萨那样的人吗？不是啦，我说决定了吗？诸位，我告诉你哈，我决定变成一个慈悲的人。对，假设你是随便说一说，那当然你就骗你自己。跟我自己已经对我自己的内在，对，各位，我举个例子哈。其实我们不喜欢自己，其实我们也是很讨厌自己，是个很自私的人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也很讨厌自己，是一个很没有气质，是一个很卑鄙，是一个很无耻，然后是一个哈，对不对？心量很小的人。诸位，你有没有察觉？其实你也很讨厌你自己这种状态，你知道吗？但是问题是，你又慈悲不起来，苦就是苦在这里，这样对不对？所以各位，好像好好回去观察。观察你的内心，就是这么样的矛盾。各位，你今天不是只有一个问题矛盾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所有的问题都是矛盾。对一个没有开悟的人，他看世间的一切，没有一件事情不是矛盾的。你们不要以为说，师父，佛法有个问题，我觉得很矛盾呢，哪个问题？不生不灭就是有生有灭，我觉得这个问题很矛盾，不是这个问题很矛盾，是所有的问题都是矛盾的。你不要误会哈，你不要误会，我只有这个问题是矛盾，不是，你所有的问题都是矛盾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内在是解不开的，因为你的内在是以相对的概念来看这个世间，只要是以相对的概念来看这个世间，一定是矛盾。你看，比如说我想教他，到底是要教还是不教？比如说我对他好，对不对？到底是打他还是不打他？对啊。比如说我对他要求很高，到底是要骂他还是不骂他？你看，比如说学完了佛之后，到底是要留在娑婆，还是要往生极乐？金姐，你敢不敢你当作矛盾呢？对吧？卡他要不要来听六祖坛经之前，拢会上大悲咒，来听六祖坛经了，到底是要继续念，还是卖念？我那也不知道。
你告诉会你哪一件事情不矛盾，你任何一件事情你内在都是矛盾的，只是你没有察觉你矛盾，所以你的内在那个苦都解不开，完全解不开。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？因为你不明白色不爱空，空不爱色，理不爱事，事不爱理，对不对？理事是圆融的，色空是整体的，哪有什么矛盾？哪来的矛盾？那是你把它拆开，所以才矛盾。哪有什么矛盾呢？啊，所以各位，所以自己要看清楚。好，休息10分钟。